少年用金莲帕前往他的月亮，人们笑他狂妄，人怎可不一样。白衣卧泥潭，怎敢说不然？但凡银两有价，谁能真潇洒？少年爬上城墙，去见他的月亮。破碎几次心脏，得来几句真相。市井火炒汤，四方皆如框。若你生来有刺，莫挑再入场。你们都是对的，他说拜托让开一下，让我大醉一场，天堂之上被现实两三丈，让我穿白衣裳过疯人巷，去你贪捞月光，望大人们见谅，体贴的话我动也不想装，世人寻黄金甲，我照月亮，何必走我？花谢过，路结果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花谢过，路结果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诚如先生所说，每颗心都有瑕。潇洒不是不怕，是愿付出代价。权衡利弊后，人手对与错。写过刺角的话，路结果影响。让我大醉一场，殿堂之上被现实两三丈。让我穿白衣裳过疯人巷，去你贪捞月光，望大人们见谅，体贴的话我动也不想装，世人寻黄金甲，我照月亮，何必托我？花谢过，路结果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花谢过，路结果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白衣过泥潭，是故里浪漫，知心有所安，不更改。人间过明暗，若天真犹在，等披上月光走夜晚。我想我可以抓住风中飘散的花，不介意坠入水星或是泥巴，更陷在我手拥抱到被触发，别停下。我想我成为阳光，成为飞鸟盛夏，我成为昆虫沙里一片雪花，我不在乎将烦恼都忘掉，黑少管我。看不出来，真的。对，您在试。那咱们的材料。OK， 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感觉我有种是在上节目的感觉。就是我先介绍一下咱们这回整的这回音乐节的乐队伙伴。好的。我在原地守望。
OK， 那要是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先往下走。好的，牙。都真金白银的花钱来买票看，你要是没有演好，就会哎，可以错过我那套下半辈子了。但有时候生病，你又没办法。客观因素，如果是不可抗力的话，那是没不可免疫的。这个就很多人就是他可能他有内因也有外因，他就会包括精神紧张，所有各方面，他就会让一个人就整个状态。我会抵过冬霜侵蚀它的枝桠，我会填平黑夜和暗涌，等着太阳开吧，像花一样一梦的梦想。早点休息啊，拜拜拜拜。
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海湖湾我又来喽。我想我会用心守护它，等春夏会长大，开花。陪伴大家很多时候吧，因为这首歌每次听的时候都是非常感动的时刻，然后也谢谢大家给每一个种子爱和水，让它慢慢发芽，可以长成它想长成的大树，也可以开它最想开的那一朵花。我想说谢谢大家。冒险的，我们向前冲吧！要谢谢每一个让今天晚上更精彩的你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。谢谢，好，谢谢老师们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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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